好，各位学员，那么这节课我们来看一下关于这个在 CDR 软件当中的话，我们如何进行显示我们的图的啊，那么视图的一个显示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通过在视图菜单下面，这是关于一个视图的啊菜单呢，视图菜单下面。那么在视图菜单下面呢，它有几个选项，默认的话是叫增强模式的啊。那么我们会讲解一下关于各个模式啊，它们到底是什么意思。那么这样的一个模式呢，是代表我们预览啊，预览绘图之前可以指定预览模式，预览模式会影响预览显示的一个速度的啊。这根据如果说简单来说，如果说这个你的电脑配置不太高，哎，你可以显示别的啊，因为增强的话，它可能需要的这个调遣的这个内存会高一点。视图的显示模式，那么 Code 呢为我们设计师呢提供了多种这个视图的一个显示模式。那么我们可以在这个绘图过程当中呢，根据实际的情况进行选择我们所需要的一个方式啊。那么这些视图呢包括几个呢？从上到下的话，其实各位学员都会看到，简单线框、线框、草稿、正常、增强、像素，对吧？这些的话都可以看到了啊。这个，那么在这边正常、增强啊，还有这个继续看啊，在视图菜单下面，我们可以去查看某一种。那么在这边的话，我跟大家去讲解一下这几种啊，还有这个模拟叠印的模式啊。首先跟大家说一下这个，我们在这里面的话有一个这个 CDR 的啊，需要群组，这是 CDR 的啊。那么在这个图形当中的话，看人物，简单来看一下啊，看人物，简单来看一下。那么在这个当中的话，这个第一个简单线框啊，大家看一下。那么所谓的简单线框，选择简单线框模式之后呢，矢量图形只显示外框线，矢量图形只显示外框线，所有变形对象，包括什么渐变呐、立体化呀、轮廓效果啊，只显示原始图像的外框。如果说只是一个位图的话，我们只显示为灰度图。当然的话，自己可以去尝试，哎，打个 CDR 的图，比如说这个，你看啊，打开一个 CDR，比如说我画一个图形，你填充颜色没有，我再画一个矩形，我填充一个颜色没有，它只显示我的外框，明白吗？你如果说你可以导出一个 JPG 的图或截个图粘贴到里面去，你看一下，如果说是位图的话，它显示为灰度图啊，这套模式下显示的速度是最快的。如果你想看的话，这样的话显示速度是最快的。那么我们再选择一个效果叫做线框的。那么线框模式的话是显示的效果与简单线框显示的模式是差不多的，只显示立体模型、轮廓与中间调和形状。对位图的话只显示这个单色的。啊，位图的话它只显示单色的，在这边的话，我们这个的话只显示这个立体模型啊，立体的一些模型，比如说这个，或者说这个轮廓线呢，中间调和形状啊。那么在这边，比如说我们这两个图形的话，比如说大家看一下啊，我选择调和，把它们两个调和一下，调和了。如果说在视图下面简单线框它就不显示了。但如果说我们只是线框的话，它就显示调和中间的一些线框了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个大家能明白啊。草稿模式的话是什么呢？我们来单击布局下面这个视图菜单下面一个草稿。草稿的话也是不太好的，有没有看到？啊，图像的话不是那么细腻啊，草稿图像不是那么细腻，有没有看到啊？草稿图像以低分辨率进行显示啊，以低的分辨率进行显示的，低分辨率进行显示。那么花纹填色、材质填色，以及在这个里面，就是说在填充里面的几个填充啊，这个
它都会以一种基本图案显示，滤镜效果或以这个普通色块显示的。渐变色的话以单色进行显示，渐变色它会以进行单色进行显示。比如说我画一个圆形，给它来一个渐变色，渐变色，它现在是渐变色，但是它以什么？这边不是一个叫渐变嘛？但是它以什么颜色？它以这个单色进行显示，这就是草稿模式，明白吗？草稿模式啊。那么正常模式在视图参见下面有一个叫正常，正常就不一样了啊，效果相对而言会好了啊。正常模式下面，正常模式，那么正常模式的话，位图的话，如果说你是位图，它是以高的分辨率进行显示的，其他图形的话是正常显示的。那么刷新和打开速度的话，比增强视图稍快，比这个快一点啊，比正常视图的这个稍快一点。什么叫做增强模式啊？看一下增强就不一样。你看这个人物啊，我选择这个正常，还是比较粗糙的，但增强的话就不一样啊。增强什么？增强的话是系统以高分辨率显示图形对象，并使图像呢尽可能显示的比较平滑。大家可以看到刚刚是比较平滑的。那么如果说你显示复杂图形，我对图形其实复杂。如果说你显示一些比较复杂的图形的话，它这个模式的话会消耗一些更多的一些内存和运算的一些时间的。那么还有一个叫做这个什么呢？大家注意看了，还有一个叫做这个叫做像素模式。那么大家知道像素的话，它都有像素点啊。像素的话，以位图效果的方式对矢量图进行预览的啊，它是以这个位图的方式对矢量图进行这个预览效果的。那么我们呢，就是说方便我们设计师了解图像在输出成位图文件之后具体的情况，提高图像的一些这个编辑的一些准确性了。而且在放大显示比例的时候能看见每一个像素啊。那么还有一个叫做模拟叠印模式。什么叫做模拟叠印模式呢？那么来看一下啊，模拟叠印模式，这里边有一个模拟叠印模式，这是关于模拟叠印的啊。视图参见下面这个增强模拟叠印啊。模拟叠印的模式是在增强模式的这个视图上面，你在这里面要选择这个增强，你不要选像素啊，你要选择增强，在增强里面勾选啊，比如说我勾选这个模拟叠印，模拟叠印模拟目标图形被设置成套印后的变化，这样的话可以方便什么呢？方便直观的去预览图像一个套印的一个效果啊，方便预览图像的一个套印的一个效果。这是图像套印啊，但如果说我们这边的话，可以选择去掉啊，勾选套印之后的，它有一点点效果，不大啊。那么这是关于我们这个预览的。当然在这个当中还有一个东西我们要讲一讲的，就是说关于这里面一个工具叫做这个放大镜工具的。大家知道放大镜吗？其实很多人都知道啊。放大镜工具就是缩放工具，可以放大或者缩小视图当中的一些显示的一些比例的，可以方便设计师对图形局部进行浏览编辑啊。那么首先第一个，我们选择这个主页工具箱这边的一个工具叫做缩放工具，当然这个组里面还有平移的啊。选择缩放工具，选择缩放工具之后呢，首先我们当前这个像类似于一个放大镜里面的话有一个加号，那么这样的情况之下的话，我们对它进行这个单击，比如说我单击这个人物的脸部，那么它对针对人物的脸部会进行逐步的怎么样进行放大，放大之后呢，它这边有一个叫做缩放级别会不断的变大，现在是800，我再单击一下，800的2倍1600，再单击就是3200，对吧？它会这样的放大。那么如果说相反，我按照键盘上的 Shift 键，它会变成一个减号，缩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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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吧？缩小。那么按 Shift 键就是缩小，不按 Shift 键就是正常情况之下，你单击的话它就是放大的。那么在缩放工具
上面啊，这个缩放工具，在页面上面按下鼠标左键拖动，按下鼠标左键拖动的方法，我们就有一个虚线框，被框选的部分会放大。比如说我人物的眼睛部分，我想把人物的眼睛进行放大一下啊。我想把人物的眼睛放大一下，大家看一下啊，人物的眼睛框选放大一下，哎，这就是针对于人物局部进行拿出一块区域，针对这块区域的话进行这个放大的。所以我们看一下，在属性栏当中，第一个叫什么呢？第一个叫做缩放级别，可以自由选择到页面，到盒子大小，这是关于整个我们绘图窗口当中一个盒子的一个大小，到这个它里面有到页面，还有到页面的一个宽度的，到当前页面宽度，还有到页面的一个高度的，那么可以在这边自由调整啊，这是关于缩放级别的。同时缩放级别也在于这个我们标准栏上面，它这边的话也有一个关于缩放级别的，关于这个缩放多少啊，注意看。那么这个按钮的话，就是这个我们自己点击啊，放大，这个是减号缩小，可以单击的啊，直接单击控制的啊。那么在这个当中有个叫做缩放选定的对象，比如说我们选中一个对象啊，我们要挑选工具呢，选择我们当前这个人物，选缩放工具，那么这个东西就亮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单击就是针对于我们选中的人物进行这个放大的，现在已经放大到最大了啊。选中的人物进行放大的，这就是说这个进行缩放选定对象的。那么这个的话进行缩放全部对象的，就是把全部对象进行缩放的。那么在这个里面还有这个叫做这个显示页面啊，显示页面的页面，什么叫页面？大家能不能理解啊？我刚刚在上一节课跟大家讲过的一个页面的高度和宽度，它的纸张有 A4 纸张、A3 纸张啊等等的。那么页面宽度这边的话，把整个这边线条，页面左边的线条，页面右边的线条，或者说高度的，页面上面和页面下面高度的，这是关于我们这个页面的啊。那么通过这节课的话，相信应该有很多学员知道，如果说你的电脑在运行的比较慢的情况之下，你的图比较多，那么这样的情况，大家要选择什么进行预览呢？对吧？想让你的运行速度快一点啊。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在做图的过程当中，如果说你要进行对你的图局部进行放大去预览看的话，那么用缩放工具，那么这边的话想必有了解啊。各位学员的话自己去尝试导几个图进去，直接拖到了 C 大语言里面去啊，去自己去尝试去看一下。